在北京石景山山脚下，屹立着一座中国重工业史上的传奇工厂——首钢。一个世纪以前，中国的钢铁工业文明运营在此。在中国的工业化进程过程中，首钢创造不可磨灭的成就。然而，昔日的辉煌已成过往，今日这里即将恢复平静。The games of the 29 Olympiad in 2008 are awarded to the city of Beijing.2001年，举国欢庆，北京获得了2008年奥运会举办权。中华儿女百年奥运梦想在这一年终于实现。为了达到举办奥运会的硬性条件，北京制定了更加严格的空气指标与环境建设目标。这座具有百年历史的钢铁厂，命运在这一刻也将被改写。为了减少炼钢等重工业对北京环境的污染，首钢一切与炼钢行业相关的行业都要搬迁至北京。这一项庞大的搬迁工程评价将会超过500亿元，而需要重新安置的职工数量超过6万人。这里有铃了吗？在有。好，我现在给我。快快！赶紧进来！哎呦天哪！慢点啊！你每天这么走，走多久到？20分钟，还得绕回去呢，还得上大一桥。行了，这些狗为什么老扑对你这么好？喂它，老喂它点儿，点儿点儿，小点儿，走，快点儿，好，点儿，待会儿给你包包吃啊，凉了再吃啊，走，没人接班了吧？嗯，哎呀。过来。你买包子给这狗买的。过来点儿。这只狗以前刚下过小狗是吗？
就这小点儿，就说人家那半个年，就半个月跑了那个。各位停产了，你现在排的是停产的。这巡视设备，已经停产了，就不用查。最后工作了，就关机了。嗯。现在这运行俩也停也开着俩。那工作室那平时他工作内容是？就是这工作的就是这个呀。看运行就不用动了，配电室看看正常不正常，送电呗，给各个地儿送电照明。这是高压室。高压受电柜，高压这玩意有俩变压器，变压器带各个办公室，各个办公室什么操作台电，那时候不是咱工人特别自豪吗？对，那那时候讲讲那段回忆，为什么？因为那特钢首就属于首钢的一个大的企业，人都挺羡慕的。那会儿在那会儿的时候特羡慕，就进入大工厂，这都愿意去工厂，所以就觉得挺好的。当时在当时的情况下，当时的收入怎么样？当时一开始就是人民币1000多块钱吧，从几百到逐步涨，到现在是2000多块钱。一直也没多过，就够吃饭的。知道首钢就是马上因为奥运会要拆迁搬迁了，嗯，当时你有什么选择吗？有选择，也可以继续留在本工作岗位，也可以买断，这都自愿的。什么叫买断？就是买断的，把工龄买断了，给你一笔钱，就是回家了，就是跟那个脱离了这个跟工厂脱离关系了，就没有关系了。工厂给你一笔赔偿，就是解除你们的劳动关系。对，解除合同了，就是。自从工厂停产了以后，你觉得对你生活有什么影响？收入低了呗，收入就不像以前似的那么高了呗，降低收入。那对以后有什么打算和规划吗？没有什么打算，就想到踏实干到明年退休了以后就行了。还要多久时间退休了？明年年底退休了。天天的办公室一个小工电脑，全是电脑，全是压抑式的电脑，对，你蓝领啊，就是实际的，对，干活工人蓝领，对，咱们工人还称上蓝领，现在这蓝领咱是黑领，咱是什么领啊？咱是黑领，黑领黑脸，一到现场了，咱那都没检修完了，咱完脸，我这多少黑的，其实手啊，真是坑了一。真的，尤其是像那个鬼人，你看有时候这岁数再大点的帮人，真是，你看那个炼铁的，10个人起码得有7个人上岁数都得冠军病，都有毛病。前面上千度烤着，后面吹一吹的，啊、你算吧，不吹怎么烤人民工作服里面有什么冒烟？来，你弄那就像我们厂的跟那个生产线上干的，干上一辈子要不出工伤，那他们叫平稳降落，这也算是失望。都出过工伤，工伤不说吧，还他妈主要是吸肺呀，什么职业病。平时打扫你看不出来，就是光线好的时候，太阳底儿射进来，你看那空气里就是小亮点儿，对，全是小亮点儿，那氧化铁离，
从一出一点。就是那你这灰尘。你想这人一天你得吸多少？啊，对。原先味儿。哎呦，我在首钢干了32年。嗯，当时复员以后是首钢正好是正在发展和建设中，哎，我们被复员以后分配到首钢的，当时呢是在出闸厂，也就是说850厂，后来850因为是由于各种原因吧要拆，国家批完以后，后来调到中板厂，我在中板厂待了12年，这个厂的，对，这就是中板，嗯，这是我们那车间。这就是当年的车间是吧？对。您在这里就这里待了12年。对对对，在这儿待了12年。当时我在这个圆盘剪和这几个剪子工作，这属于我们精整区。什么叫剪子呀？有切头剪和分段剪，还有圆盘剪。嗯。圆盘剪就是切钢板切边用的。嗯。钢板显得整齐。完了按那客户的定尺给人定出尺子来。首钢就是搬迁停产以后，您有什么心情上的变化？对，对您生活有什么？当然有了。停产以后，反正大面积的，一般是我们就是一个属于保，就是说那属于防守、留守，嗯，还有看管设备。因为毕竟现在治安不是特别好，因为有那个偷电缆和偷那个东西、乱七八糟铁呀、什么的。哎，我们主要负责这个情况。嗯。当然对自己生活肯定要有影响，因为以前你的奖金高，现在奖金肯定要下了一大部分，所以说对生活还是肯定有影响，而且现在物价涨得还速度比较快，那影响肯定还是大的。所以这首钢一停产，实际上你说有没有感情，也挺有感情的，真的。你看工作说这段是感情，就是啊，他一好这么大的一企业说停就停了，当时思想本身你就转变不过来，是吧？当然，为了首都人民的健康，为了首都的环境和空气，我们还是搬迁吧。未来的规划，哎呀，就等着退休吧。还多少年呀？我还有3年就退休了，还是正式退休。嗯。那您退休以后有什么打算吗？退休以后。盼望孩子结婚以后生孩子看孩子呗，那没别的追求了，都55了追求什么？而且我等于是上了32年的那个倒班，就三班倒，上了32年，身体也不是特别好，是吧？像一些中年人的疾病啊，可能就沾一点，包括血压稍微偏高啊，或者那血脂偏高啊，都有可能，因为毕竟三班还是毁人的。你像这个归来啊什么的都是从我们这儿开的。哦，你取的这个底儿。不，他是自己搭的那个道具。彤是吧？彤彤在那边。对，彤彤在这边。这儿也有，这儿拍的是那个城市游戏。包括这个地沟里头全是他们那涂鸦什么的全都在。这等于就是你派你的，这就是他们的工作现场，你知道吗？哎，这可以看，我们天天就跟他们打交道，现在，哎，开门了，开什么门啊？不开不开。这前提之下就是我们的一起的工作环境。嗯。你看，像这废料里边还罐里还装的什么呢吗？啊，罐里边还装着什么呢？现在是空罐，都空了都。对，
嗯，这都是最早那那燃机车哈，烧、嗯、烧油那种。对，烧烧煤的都归炉了。现在火车平时都怎么开呀、啊？就是也有点火开关。没有。这琴键开关，这不是、啊、这是燃料泵，先跟那个，然后这是起进的啊，然后应该得几秒，然后就起机了，那柴油机就开始工作了，工作了就起了。它每个车里都有一个柴油机哈。对啊，每个里都有，就通了就。那怎么那看是这么看，往前看？这要往这边走，往这么看、啊。现在咱是推的方向。对。然后往这么走、啊，咱现在是推的方向啊、哦，我明白了。要是拉的话，要往这边拉上，这么看呢？啊、哦，有点那意思。刚才那个是走了，那是干嘛？回库了？没有，吃饭去了。吃饭开火车去，哈哈这懒走是天热。这家伙人吃饭都走着，骑自行车开车去，还开火车吃饭去。您在这干多少年了？啊、哦，十多年了。您今年有三十多？啊。就是也是那时也是接班制的吧？没有，我是考过来的。就是从那个军校一毕业，直接分这边。对，就是学的这边。干这火车。对。就是火车司机。嗨，我那时候毕业的时候，这不是说填那志愿的时候，嗯、就首钢分低呀、啊，大众化啊，说填了一个。现在填也就这录取了，对，没本事不是。现在你也是每天还接着每天上班，对，周六周日休息，没有周日，就三班呗，双班，四班呢，四班，对，早中晚。现在就是现在还是十二小时，跟以前一样，上十二下二十四。这来的时候赶上发了几回油和米啊、饮料之类的。我刚来的时候，这不是过年过节，这不是得发东西吗？对呀、啊，也就两年吧，两年就两年。然后什么狗屁没有了？没了。奖金呢？那过年过节过节费得有吧？没有，就是一年。从一月到年底有一个那个双薪，有一双薪，剩下别的没有。妈，我这越过越回去，我操！眼前的这位老人是我的爷爷，已经退休二十多年了。当他知道我在拍摄首钢的时候，他说要带我再去逛逛他当年工作的地方，还说这有可能是他最后一次回到这个工厂，因为此时他的身体每况愈下。几个月前他刚刚被诊断出为癌症晚期，而现在关于他的病情他仍不知情。有多少年都没回过这个首钢了？啊，首钢啊，有一二年，今年还是那不那什么来，投入资的时候要那什么给我问说，搬上里边来呀。这是要在门子沟修地铁，
前面延长线，有时候把那大棚给拆了，有时候走那两边不让拆，保留。这是射击眼睛。这厂子首钢，首钢搬家了，他这领导班子，各个和领导班子比，还在这办公呢。师傅，您看我带我爷爷老工人去转一圈去。炼铁厂。炼铁厂。啊。然后炼铁厂怎么走啊？还顺道走。咱站在这头看，现在不一样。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四高炉这儿。四高炉。奔北。奔北去。我那跟我一起的人都有那死桌子，都看不见了。这年轻人不是。后来的味儿，这南边铸铁机啊，房子，关东口铸铁机房子。您在这干过吗？对，我干过。这点什么呀、啊？这大包的要出尘器，上面的烟、灰尘都下来，叫过滤。这大管子，你这大管子是干什么的？哪个？煤气。这大管子是煤气，分过滤煤气管子。这是大圆包，抽尘器，抽尘器就回的烟雾的煤气回来，加洗，洗完了再用那个煤气罐再回去烧那热火炉。那北边是热火炉，上面烧热火炉，它为了降低焦皮。我这一生都陷在这儿了。拆也没用，没法拆呀。不拆呀、啊，这拆多寒碜，这就留多好。这个两方面，没人人战争打血缺血，挖矿石就复工就炼铁，是不是？这就用什么？这是跟日本打几仗运铁，把他妈的挖矿石这开颅就出血，你拆它干什么？这一点钟都不短，这高楼换换砖，换换水。这不一切如何吗？这几楼啊？啊？这一楼。这个我退休以后新建的，挪这儿的。你说在哪儿弄完了？你讲。这扎管，这铁罐，这扎管扎子、啊，这么着，咱照扎管的照的四楼。这新高炉，您也过来照一张来，一块照一张。不是，我自己哪站了一张？我得这站不住，我得歇会儿。就照一张，你别走了，我马上照。你赶紧照。啊，这儿的照的四楼跟那个鱼雷罐。那行，你俩站一块儿吧，你俩站一块儿。这边的，跟这儿的，跟这儿。不，照那四楼。是照着了，您俩离近点儿。你看这乱七八糟的。行嘞，来，三二一。